我们下面的先看的这首啊《动仙歌》，就在你们的课本130首啊，197页的地方。我们的诗词很少写童年往事的，也许童年也没什么好记忆吧，而且人生的成长意思也不那么大。那尤其中国士大夫的世界，就追求更高远的人生意境。但你的往事的话，也许很不堪。但东坡这个不是，他就真的认真去面对了童年的一段往事。我们看这首词、啊、叫《动仙歌》，前面呢有个序文，我们可以啊从啊这里面先看看。他说：“于7岁时啊，见眉山老尼，姓朱，忘其名，年90岁，自言。”常随其诗入蜀主孟昶宫中，一遇大热，蜀主与花蕊夫人夜纳凉摸喝池上，作一词，朱俱能记之。今40年，朱已死久矣，人无知此词者，但其记其首两句，遐欲寻味，岂动仙歌令乎？乃为竹之云啊！他写明这词的写作的根由了，对。那这段话就很清楚啊，就讲到他写这个词的原因。那从啊40年前的事，那个时候他7岁，果然今年应该是47岁的东坡，就是这一年元丰5年的作品的。东坡对年岁这个事情呢、啊，他是记得很清楚的。他的序文呢，一定如实交代，他不会随便说的。那我们有更有理由相信，就是这一年的一个作品无疑的。那他就在序文里面清楚叙述啊这个故事。这47岁东坡想起40年前呢、啊，他7岁时候在家乡的一件事情。那什么呢？那时候他7岁，看到了眉山，他是眉山人，四川的眉山，看到一个老尼，一个尼姑，他说了姓朱，忘其名，但是太久了，那时候他才7岁，能记得他姓朱已经不错了，但名字忘记了。好，这个时间很有点复杂了。东坡是47岁，回想40年前7岁碰到一个老尼姑的事情。那老尼姑呢，当时啊跟东坡呢年龄差距很大，他已经90多岁了，真的不容易啊。人生70古来是，这个人出家人呢真的很长寿。90多岁，跟小朋友的七岁的苏东坡讲话，他讲什么呢？老尼就是讲他呢年轻时候或者年少的时候的故事。其实就更倒流了。这个时候啊，蜀这个地方还没被宋统一，还有一个后蜀这个地方在的蜀主。他就这样说了，他说自言常随其诗入蜀主孟昶宫中。哎，这个老尼姑的叙述，他的以前的故事人。有一层的故事中的故事，然后呢，跟着他不是东坡的往事，是那个人的往事，应该是很年轻、很年幼，他90岁。那宋代到东坡这个时候，当然已经过了很多年了，一百多年了，当然已经统一了，当时还没统一，蜀呢还有一个蜀主孟昶，他就跟老师傅去了，一遇大热，在夏天的时候很热，然后呢，蜀主呢与花蕊夫人呢夜纳凉摸喝池上。摸喝，这读喝，摸喝，摸着梵语啊，都有大有多或者美好的意思的，所以说这个池塘好大好大，叫摸喝池，摸跟喝都是大或者多的意思。那这个池塘啊，就在成都，从隋代开始建了，然后一直呢，从五代的时候不断的扩充，所以池塘就越来越大了，所以后来称为摸喝池。那里面种植了好多荷花的，所以想呢，哎，这样有池塘嘛，所以夏天的时候呢，那个国主啊，孟昶呢，就请他的夫人一起呢去纳凉，就那边呢吹凉了，对不对？来度过炎热的夏天，去乘凉。这位夫人叫花蕊夫人，一直不知道她的名姓啊，在有一本书啊，吴曾的一个《冷改赞漫录》就记录一段了。他说有个叫徐匡章的人呢、啊，一个大臣。他就把他的女儿呢就嫁了给啊那个孟昶，然后呢就拜为贵妃，别号花蕊夫人。这为什么有花蕊夫人呢？他意就是我推测，这是没有记录的，
就是作者他推测的意思什么呢？哎，他说啊，花不足以离其色，花没办法去比拟它的颜色。那你说貌若天仙啊，人比花美等等，都是太普通了，它不足够。还有什么呢？哎，是花蕊之喧轻也，它更加的温柔婉约，好像呢花蕊啊中间那种呢很香、有细致、很轻柔的部分。看这个女孩子就多了，不止美貌而已啊，她一种呢特别的有香啊，有啊温柔婉约的一个部分，喧轻也。这个说法对不对？不知道啊，他只能说他意就是推测出来而已的。反正这个名字啊就很好记了，或者花蕊夫人。哎，东坡也会望人生意的，他也没见过，就听那个老尼姑讲这个花蕊夫人这个故事而已。好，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孟昶啊会填词的，他写那阙词。走了就可能写出啊他的那天晚上乘凉的一些事情的，而朱巨人记之，那助理就居然呢就很具体的还记下来，也许也唱过练过给东坡听。东坡那时候才7岁啊，当然啊记忆力很好，也没办法完整记下来的。他说近40年了，过了40年，朱已死久矣啊，那个朱理已经不在人世了，如果在的话不得了啊，他已经啊130多岁了，对不对？不可能在人世的，而宋代已经统一天下，蜀呢已经没有了。你看这里面有很多的想法的，多少的时代的盛衰变化都在这个言谈之中呢，对不对？因为老李的见证这个时代的变化，东坡也许没有，但听过故事，知道里面有个变迁，但是而且不为所意，没到40年后还会记得这个事情。他说了，人无知此词者，大家不知道这个词是什么了，因为朱理没办法把。他纵然当时念过给东坡听了，东坡也没办法完整的记录下来，但是呢，记其首两句，就记得前面两句。我不晓得东坡是真还是假的，他说记了两句，所以呢，暇欲寻味，就是平常呢没有事情做了，突然呢再回味一番。你看东坡在黄州真的百事无聊了，就只能在那边回想这个故事，但不是没原因的。人为什么回忆往事？这个故事。不是故事内容啊，让他啊历久弥彰，可能里面呢、有一些秘密的，跟他的心灵有关的。等一下我们再讲。他说：“哎，起动仙歌令赋，他难道念念这两句，配合起来，好像现在的歌那个乐谱啊，动仙歌令一样，听起来是蛮配合的。因此呢，他就努力的，乃为足之云，就把它填足了，就根据前面两句。”就得回想过去的故事，把它整首谱写出来，但后面都是东坡自己去创造的，跟原来的故事本身孟昶的那个所说的那个内容已经不完全一样。那这里也是其实很难能出现一首写回忆书写的词，但是问题是来了，东坡为什么会想到这个故事？而我们说了，去写一个过去的回忆，这并不需要复制过去，把它端给来我们看，原本不动的，除非有预知记录，然后呢一直搬过来，不然的话，任何的这个回忆书写都是用现在的心情、现在的意义来诠释它的，而创造它的。所以这里面事实上呢，不是要我们带回我们看到了当时那个老尼姑说的那个孟昶的是什么样的故事，而是我们看是东坡书写的姿态，它里面呈现出来东坡现在在黄州的心情，他关心些什么，他如何重新改造这个故事，我觉得才是重点。但那个故事为什么有一个对东坡来说那么油然神往，一直这里面呢，现在有个重要的课题，就是跟时间有关。我们就像那个时间的，对不对？40年等于过去了，有些东西消失了。那我们会想象的，东坡当年很年轻的时候一个小朋友听到了一个花蕊夫人的故事的时候呢，他应该是油然神往，心中呢会泛起啊，一个好像是一个呢宫廷掌故贵妃的情事呢。而且出现个老尼姑口啊，在他心中呢，可能会唤起一种很奇幻的色彩的，令人很遐想。但没想到这个东西就突然就消失不见了，好像你呢曾经塑造一个童话故事一样，那么美好，那么精致的结果呢，那么碎，那么一敲就碎掉，而且拼凑不起来。里面带有很多的一种这样的心理一个作用的。更何况是呢，把童年的梦，童年呢点染的带有梦幻的色泽啊，也许就是某种保持自己青春不变的一种方式。
我曾经有过这样的世界，曾那么美好的憧憬一个呢啊宫中的故事，一个好像仙女一样的花蕊夫人的故事，一样都是你的青春的梦境，童年的梦境。如果把它保住不变，这也是一个最去看了人将老的这个事实，来确定好自己的童年。所以为什么我们 要回忆童年那些童话故事呢？无非就是要跟时间去抗争嘛。我们保着一个呢纯洁的心来对抗时空的变化。所以中国在这里面 很用心去写这个事情的。当然这里面我们更有理由相信了，东坡在这里面的故事里面，实际上已经充满一种童年的幻想，把那个花蕊夫人已经想到了不是人间一样，好像人间仙子的。第一，她的名字，对不对？因为小孩子从没碰过的这个农家的小孩子，听到这样的故事，他真的没有接触这样的一个这个宫中的世界，尤其是花蕊夫人的名号，那当然他就会有很多的遐想。所以后来他写什么“冰肌玉骨，只清凉无憾”，其实他记得这两句，也许这两句也不是原原本本当时听到的这样的那个孟昶歌词的内容。我不相信孟昶会写出这两句出来，就是东坡不断不断创造改变他的记忆，慢慢形成的句子。所以因为这两句啊，总合起来，为什么他听到动仙歌律立刻说好像就是这个歌词有用呢？你想想看，这个歌名就叫动仙歌律。动仙歌是山洞中的神仙，所以东坡也许因为动仙的暗暗呢来贴合他自己的想象，好像就是他自己心中的一个仙女一样，就不自觉就觉得真的一样了，就用这个歌词来作为他谱写的一个根据的。所以这歌词本身跟他的记忆是已经融为一体的，他就真的有理由相信就是这样动仙歌，因为他心中就是以为这个女孩子是一个神仙，永远不会衰老的一个事实。所以塑造这个女孩子就是他心中的一个女神了。你可以说那女神是什么啊？当然带一种呢不惹尘埃，如同我们刚才说的，东坡写到无尘的干净的道路，写到这里的时候呢，他塑造一个呢永不改变、永远青春貌美，而且是干干净净、一尘不染的一个女仙。这个女仙不是外在真的存在的一个事实，而是她心中的一个女神的形貌，而且她心中有一希望能够保存的一个纯洁的自己。那个女孩子关心什么啊？就是一样的时间课题。我们从里面就可以扣合起来，为什么填这个词的？因为里面所写的这样的花蕊夫人，他已经是东坡自己心中所塑造出来的高雅的形象，他已经呢脱离凡俗的一个心灵的一个样貌了。那我们看这个词里面呢，我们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内容。那我们的词当然不是复述故事，我们词会跟时间有关。整个词实际上呢，写的就是一个对时间的一个很关心的一个问题。那在我们中国文学里面呢，你把想象夫人写的那么样的高贵，如冰似玉的一个躯体，比如说他前面第两句嘛，“冰肌玉骨，只清凉无憾”，就很有趣了，对。东坡后来很喜欢“冰肌玉骨”的，而且这个不是写形容花蕊夫人呢。到以后我们读到一首在咏物的词，他写到梅花，就把梅花的拟人化，也用到“冰肌玉骨”，梅花跟美人相互一体的，所以香草美人。都是冰肌玉骨，跟他一直爱干净的一个想象是一样的。那在这一点呢，我们觉得啦，这个不是只有东坡的，我们看中国文学家就看到同样的一个取景了。那也许在现实上生活啊充满挫折的人，像东坡啦，他们一种呢自己自我矜持，用一种呢对抗的心态，对付什么城市的价值颠倒的情形下呢，他的内心世界所塑造一种孤高的一个形象。那这一点呢，比如说也许用一种啊心灵的洁癖来保住人格精神之不坠，那这是传统诗人自我重新肯定的一种方式。从我们文学家开始啊，从屈原的离骚就知道了，离骚里面追求的一个仙人不是这样吗？把自己啊要如画一般的美化自己，然后靠近仙人的内心世界一样的。到陶渊明也写《闲情赋》，写他如何追慕一个美人，都是一样的情形。
这些、啊、都是有寓意的。东坡这个词就是一个传统里面的写作的一首词篇，但其他是用骚体啊，用词赋来表达，而且用诗歌来表达。但东坡呢，是第一个用词来呈现这样的一个特色。那我们看这个《洞仙歌》了，他这样写，他说：“冰肌玉骨之清凉无憾，水殿风来暗香满。秀帘开，一点明月窥人。人未寝，妻枕钗痕鬓乱。起来惜素手，庭户无声。时见书心渡河汉。”试问夜如何？夜已三更，金波淡，玉神低转。但屈指西风几时来？犹不到流连暗中透花。你看结尾就泄露很大的秘密，犹不到流连暗中透花。其实这个就是东坡一直关心的人生课题，时间留不住的。这就是他的词里面，他能够有这种回想，很重要的一个内在的因素了。那我就先停下来好了，先休息一下，等下回过到我们整体看看这个词里面的它的篇章结构。像我们刚才所说，这种对于童年故事的回忆都加以书写，它并不是要复制过去的经验让我们去观看他的童年往事，而是用他现在的心境来加以诠释，因此里面有一种重新创造的一个意思在的。所以透过这个叙述，更要看到是东坡当下的心境，他关心的一些什么课题。任何我们的回忆都是这样的，我们用现在当下的时空而唤起童年往事，当然都是在这个过程中赋予啊回忆以现代的意义。所以一个人怎么讲他的童年的事情或者他的往事，都很有意思，只了解他现在的重要的线索。那我们先看到作品了，他当然是要介绍这位花蕊夫人，他把这个情境呢重新来塑造出来，也让读者能够去跟他分享这份经验，所以他必须要很具体的而聚焦的先把花蕊夫人的外在的一个体貌特质，然后进而写到他的内在的情欲，那是由外而内的，他把我们带进去。一刚开始的时候，如同他说了，他记得这两句，也许这两句那么深刻，也许他在成长的过程中，慢慢的自己形构出来，觉得他是个好像不变的一个特质，就是冰肌玉骨之清凉无憾。那冰肌玉骨啊，形容了这位啊花蕊夫人呐、啊，她的体质了。那写出一个呢，很高雅的一种出尘脱俗的一个姿态。他呢有啊，形容他的肌那个肌骨啊，像冰一样的清净，像玉一样的润泽，当然就是不惹尘埃，没有污垢的，非常的一个自然的一个状态了。冰肌玉骨，好了，这样的一个女孩子，天生丽质，有啊肌肤像冰一样的清净，像玉一样的润泽。他说他自清凉无憾。这个是出乎我们的意表了，这是本来就这样的清凉无汗，它是舒舒服服很爽然的，绝不会出汗。因此啊，这个夏天你说它有纳凉根本不是它的事，是它的先生蜀主才纳凉，它根本不在乎了，因为根本呢它自己就不会受热的，也不会出汗。多么有塑造机，你看呢，如果一个词里面是一个佳美人呢、啊、往往都是一种有带着这种特质的。所以杨贵妃这流啊，不会再被我们塑造的对象，因为她比较体态比较丰盈一点嘛。但这个女孩子是不出汗的，你根本都不是凡人一样，她不会沾惹很多的一种污秽的不净的一些东西，她是一个不会出汗的女生，这是很出奇制胜的。明明要写一个纳凉之夜，偏偏这个女孩子呢就不会怕热，更美啊，她根本就不会流汗。这个也。我们后来发现东坡所塑造出来的美人呢，从这里开始都带有这个特质，不是只有花蕊夫人。后来就把花，也就是梅花，形容为如一个美人的一样的，他也用了同样的一个特质的。好，冰肌玉骨。下面呢，就是东坡有自己去塑造一个女孩子的世界出来的，让我们呢能够好像能够触摸得到，去看到出她的情形的。她生长在哪里呢？他说她了。
水殿风来暗香满。一谈到摩诃池嘛，多么的想象了，多么没去过，对不对？他没也许没去过，不看到这个情形，就想象那个地方好大的一个池塘。那水殿风来暗香满，暗香呢指的就是一个荷花的香味。那以前很喜欢用暗香形容什么是梅花，对不对？疏影暗香，疏影都是梅花。那到李清照的时候，用暗香形容菊花，有暗香盈袖，莫道不销魂，人比黄花瘦。东坡呢，是用暗香的形容荷花，但是不是很浓郁的，也配合女孩子的花蕊夫人嘛，对不对？这个蕊啊，产生香味。你想想个画面呢，水殿，他住在水中的宫殿，那周围呢，就好多花，没那个荷花在围绕着他。然后呢，风那风当然不大，因为要乘凉，所以也带来风了，对不对？这要承接后面有关联的。水殿风来暗香满，风也不至于太大，如果太大你闻不到香味，刚好恰到好处。然后呢，就把那满满的荷花的香味就送到你的鼻子来，你就闻到一种香味的。那你会想象一个画面呢，多么大的故意的，什么的花蕊夫人呢？是花瓣中间的花蕊。那个女孩子呢，就是百花丛中的一个女孩子，她是一枝独秀的。为什么？她走的鹤立鸡群嘛，她走在水殿上面一个房子，然后一个人，然后呢周遭都是花围绕着，她不是花中仙子的形貌吗？这个画面就要衬托这个特色出来，她只是花蕊夫人，所以用水殿风来暗香满形容她周遭的一个情境的。那女孩子怎么出场啊？东坡更有技巧了。你可以从这里看得到了东坡运镜的一种啊巧妙的地方的。好，他说绣帘开，因为要乘凉，所以要必须要把窗帘打开，夏天嘛，对不对？作者呢不是直接写的啊，女孩子长得怎么样？不是，这里好像有电影运作，为什么呢？他用斜斜的角度，可能45度角了，从天空照射下来，用月光帮他打灯，然后照到房子去，周遭暗的。只有的女孩子月光照的地方是亮的，因此呢她就很明艳，明艳的色那个色泽就透露出来的。绣帘开，一点明月窥人，那个人就是那个女孩子的花蕊夫人，就一点明月光来照到她身上，多么很会运镜，这是一个很利落的一个镜头运作的方式。那采取一种从高处倾斜的角度慢慢推进去，最后聚焦在一个女孩子身上。而且用拟人法，一点明月窥人，好像仿佛好像月中仙子啊，嫦娥都想来看看人间仙子长得多漂亮，所以明月为窥人，那窥人的很好的拟人化，连月中嫦娥都仿佛要看看人间仙子长得有多美丽的，要跟他比拼一番。好了，聚焦女孩子的，我们看到女孩子什么？这出来的女孩子怎么样呢？窥人之后，他说人未寝，他不是一个睡美人，所以方方偏偏他还没睡着，不然后面的故事很难写。因为他有跟他的先生的叔叔去乘凉，他没睡觉，他没睡着，他躺在哪里呀？七枕，他的斜靠的枕边，然后呢，钗痕并乱。那我们以为打好灯了，应该出现一个呢，如名字所称的很高贵，而且呢，应该是装扮着很严厉的一个女孩子。锦衣华服、正襟危坐的贵妇人，等待先生来邀请他去谈情说爱吧。结果不是，却是一个呢，有点呢衣衫不整的，就是斜靠的枕头，鬓发头饰呢有点凌乱的女子。都不很喜欢这样的形容女孩子的，如同他说“欲将西湖比西子，但将容嬷总像”一样。他认为啊，最美的地方就是摆落这些外面的装饰，呈现出一种啊很自然朴素、不假修饰的本质的美，是多么最爱的。他的美就不需要靠外界的东西啊，他纵然慵懒的躺在那边不睡觉，钗痕并乱，但是天生丽质啊，让你啊都被他吸引的，不在乎他外在的一切的一些装饰，这是最美的本质。一点，这是很不容易出现的一个状况的，东坡没想到呢，就这样掌握到了，当然也呼应他前面所说的冰肌玉骨。本来一尘不染呢，就当然就摆落了凡俗的一些美艳的特质的。东坡很会写的，一点名额，结果出现起这样的女孩子，
我们说天生丽质啊，众人蓬头垢脸啊，都是绝代佳人，不是靠外面的装饰呈现你的美的，那就不美的，那是人工化的，有些都是这样的一个特色。好，这些先介绍了他的外在，他的一个形貌之后，下面必须要写出他的内在的情怀啊。好，有个人出来的，谁呢？他说：“起来，西素手。”那下面接下去呢，就写到纳凉的故事了。当然，这里面呢，当然作者没有多谈孟昶了。孟昶呢，自己用他的手来间接的把女孩子的做引导。我们只看到呢，花蕊夫人的手，然后托在一个手的上面，因为那个男生把他牵到室外去，所以这里呢很妙啊。这个男生只是一个过渡的一个呢跑龙套的人物而已。为什么？无非就是让他的手把女孩子牵到外面去，从室内面对室外，就移转他的空间的。当然呢，如《红楼梦》所说啊，男生是泥造的，女生是水造的，怎能够沾惹尘埃，对不对？所以男生呢不屑在画面出现的，所以我们看不到孟昶，我们只看到呢，仿佛有些手了，但手都给女孩子纤纤玉手把它遮盖住了，女孩子就是扶着这手就出去了。就是本来这里会塑造一个很浪漫的故事的，谈情说爱，如同杨贵妃跟杨贵妃跟唐明皇一样，但偏偏他不是，他是聚焦在一个花蕊夫人身上，不是爱情的本身，而是他的这个人，他的人物的特性。好了，一出来之后呢，面对什么呢？庭户无声，庭就来这个空间呢，一切呢，庭门庭内外一片寂静。悄然无声的世界，那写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开始有一种期待的，是如同啊，《长恨歌》写出一种啊，夜半无人私语时啊，正是最好谈情说爱的时分呢。结果不是，作者也开始要我们慢慢去思考了。中国很喜欢用一个方式的，就在无声无息中去感受时间的变化。果然，下面说什么？时间舒心渡河寒。在万籁俱寂无声之中，你以为一切都静止吗？其实不是，因为他前面写给他弟弟的《阳关曲》一样嘛，对不对？银汉无声转玉盘，一切以为都安静寂静的，事实上时间是从没有停留过的。但是说呢，不是看什么舒心渡河汉，在银河边呢，看到稀疏的星就这样划过去，可能流星就这样不断的滑动着的，有空间的转移，就是有时间的变化，那是逃避不了的。大自然本来就是这样，时间不断的膨胀嘛，对不对？就这样的不断的延伸了。时间是属性渡河汉。好了，这里呢开始写到花蕊夫人面对这种啊时间渡河汉时间的意识出来的时候呢，他开始有种紧张了。他就问了，试问夜如何？这问话不是东坡问的，他带那个花蕊夫人问。所以夜有多深？夜或者是夜有多深的意思？最后呢，也许他看到一个现象，他知道时间到什么地方了。因为什么？金波荡，玉神低转。金波就是月光，月光呢慢慢比较没那么亮的，比较淡雅一点的。玉神星就这样，是呀，北斗的第五颗星，玉恒星的笔面的一个星，叫做玉神，是两个星的名字，代表夜深的。那玉神星在低转的某个角落的时候呢，以前很熟悉的一个天象的变化，星小的变化，就知道时间叫什么。哎，这会看到金波荡，玉神星转的时候，他觉得哦，夜已三更，原来已经是三更之夜了。一直以来，东坡从啊中年以后，很喜欢他写的晚上都设计在三更。为什么是三更呢？因为是十一点到一点的时间，正是一天有结束，另外一天将有开始，正是一个时间交替转换的一个时段。多么就把它设计一遍，夜已三更，也是了解生命的最好的一个时刻的。多么很喜欢用这个来去写他了悟生命意境的一个时刻的。玉神低转就意识到夜已三更。好，这是花蕊夫人自问自答的一个，他不是关心爱情，也不是纳凉的问题，他现在关心时间了。哦，推测今天已经三更，不久这一晚上就过去了，一天就过去了，第二天又要开始。但从这里面的时间不断的扩大去意识了，为什么？他就开始问了，也是花蕊夫人的多么带他的问话了。他说：“但屈指西风几时来？”正是夏天了，他掐指一算，啊，不晓得多少天就走到秋风到来的时候了。
如果秋风来的，我们就不会那么热了，就不会有腊凉之夜嘛，对不对？在开始就算这个时间，不晓得为什么就这样的。也许你纵然是一个如仙人一般的花蕊妇人，你受到时间的一个限制吧，人也会不断的色衰年老，春去夏来之后不断的变化，他也许有一种这样的时间的紧张吧。这是东坡以自己的心来度那个花蕊妇人的心，这是人生难以逃脱的一个宿命，是人生都有关注的课题。所以东坡呢，不由自主的跳到了花蕊妇人的内心世界，开始关心时间来了。结果呢，在你算时间的时候，他说了：“屈指西风几时来？”他说：“有不到，不到就不是不说啊，不到就不觉了，不知不觉了。”他就不没有想到意识到呢，就在你算时的过程中，什么流年暗中偷还，时间如流水一样的，就悄悄的不断在变化着。这意思是说啊，时间啊，你永远是算不准的。你想呢抓住时间吗？结果没想到，在你算时间的过程中，时间好像是水一样啊，从你的指缝之中啊，就偷偷的溜过去了。用哲学家所说的，无所谓现在，因为你所谓的现在，立刻就过去，也不到流年暗中偷欢。你以为啊，多少天之后，多少个时辰就到秋天，秋风来到你人间，给你凉爽的那个啊风，让你过得舒服吗？事实上，在你算时的过程中，时间根本都没停留过，都在这样的不断的在变化着。都写到这里的时候，东坡也想到啊、哦，真的，40年就这样过去了。因为当年，当然，事实上，在词里面，当时如果是苏东坡7岁，也不会听得懂这个歌词是什么。所以啊，后面的内容完全是东坡用现在的心情来猜测当时的状况，而且是赋予他更大的自己的内在的一种主观的一种意念的。这就是东坡一直关心的问题。曾几何时，我们将近900多年后，又读到东坡的词，也许也同样的感叹了。当你算啊，东坡是什么时候啊写这个词，有怎么样的一个过去的话，事实上在你算的过程中，又回到他最后的结语了，又不到流年暗中偷欢。这其实就是东坡一直以来啊关心的一个时间未来，通过回忆很深刻的来表达出这样的一个内容。这是很难的出现的一个对往事追忆的一个作品，但这个追忆过程中里面，既然纠缠东坡一辈子的一个时间课题，事实上都没有啊离开过。反而在这里面更深刻化它的内容。好啊，这个问题又挑起来了，如何去疏解？人生如流水一般，留不住什么？人生的定位何处？然人生就是那么虚妄，随水而去，不留痕迹吗？好，下面呢就进到秋天以后啊，东坡就严肃面对这个课题，用了几篇文章啊来加以处理的。下面我们就讲到东坡的赤壁文学了。且翻开135首的《念奴娇》，刚才是夏天、秋天之间的夏天的作品。到了秋天的时候呢，东坡就写了几，从《念奴娇》到《前赤壁赋》，一直到冬天呢，三个月又写了《后赤壁赋》。那可以看得出，东坡对这个时间课题一直耿耿于怀，一直想晓得、找寻到在时间之流中的生命的定位。开始去思考什么是永恒，什么是生命的一个价值等等的。当然这里面有很多的现实的问题一直困扰着他的。那东坡在来到黄州啊去考证呢，他有10次、啊、去过这个赤壁，留下了一些重要的一些几篇文章。当然最重要就是一首词《念奴娇》，还有2篇赋，就是《前赤壁赋》跟《后赤壁赋》。都为什么用这种文体来创作是有它的意义的。因为我们一直强调嘛，你用诗来表达跟词都是不一样，词一直以来都跟时间课题有关，而东坡一直关心的，所以我们从啊他开始填词一直到《洞仙歌》，东坡用这个来表达来书写，当然也很恰到好处了。《念奴娇》就是更进一步来书写，但是文体也有它的限制，那么大的人生课题，一些小词能够承受得了吗？当然不可能，所以东坡最后必须要抛开这个文体，重新来沉淀自己，来加以处理。他最后选择再用赋来表达。但我们现在后面再说了。现在我们回到词本身，沿着《咏玉月》《洞仙歌》一直到《念奴娇》，
一直一直都是这个课题，它加以书写的。但这首词呢，写得很雄迈流利，那个酣畅自然，但是也有它的一些症结难以书写的。